俄罗斯国防部昨天公布了俄军在库尔斯克州与乌军作战的画面，并表示已阻击乌军在库尔斯克州一线的推进。库尔斯克州已经进入紧急状态。俄罗斯总统普京表示，乌军的袭击是基辅政权再次发起的大规模挑衅行动。俄罗斯总统普京8号在线上听取了库尔斯克州代理州长斯米尔诺夫关于该地区局势的汇报。斯米尔诺夫表示，由于乌军的袭击，该州已经疏散了约3000名居民，1500人已被安排在临时安置中心。库尔斯克州已经进入紧急状态。Как известно, киевский режим предпринял очередную масштабную провокацию, ведет неизбирательную стрельбу из разных видов оружия, в том числе ракетного, по гражданским зданиям, жилым домам, машинам скорой помощи. 俄军总参谋长格拉西莫夫则在8号表示，俄方已使用空军、导弹和火炮部队打击了库尔斯克一线的乌军，并成功阻止乌军推进。俄国防部还公布了相关的作战画面。据了解，这是自俄罗斯2022年2月份以来，俄乌双方在俄罗斯境内进行的最激烈的战斗。而美国方面则回应称，对乌克兰攻击库尔斯克并不知情。美国白宫表示，正在联系乌克兰，以进一步了解这次行动的目标。We did not, but it's not unusual for the Ukrainians not to notify us of their exact tactics before they execute them. It's a war that they are conducting. We provide them with equipment, we provide them with advice, but when it comes to the kind of day-by-day tactics that they carry out, the day-by-day strikes that they take, sometimes we're in communication about them, sometimes we're not, and it's appropriate for them to make those decisions. 今年5月，美国同意乌克兰有限使用美制武器打击俄罗斯领土，但不允许乌方使用美制远程导弹打击俄境内纵深目标。此外，俄罗斯国防部昨天公布战报，还称俄军在过去1天还对在乌克兰苏梅州集结的乌军预备部队进行空袭。乌克兰突然发起越境进攻，攻入俄罗斯库尔斯克州，原因有如下几个。首先呢，战略上来看，这是明显的围魏救赵战术。目前呢，在顿巴斯地区，乌军的压力较大，节节败退。通过攻击俄罗斯本土呢，可以调动俄军来缓解乌东前线压力。其次，战术上来看呢，库尔斯克是俄军主要的补给线和后勤站，如果能够切断俄军补给最好，最差也能一定程度的破坏补给线。第三呢，跟美国大选有关。乌军如果能够取得一定的战果，无疑有利于哈里斯的选情，也有利于乌克兰未来获得美国援助。至于美国政府表示对乌军的行动不知情，更多是一种话术，避免过度的刺激俄罗斯。另一方面呢，也是避免万一乌军行动失败，哈里斯选情受到影响。当然，考虑到俄乌实力的差距，乌军虽然打了个突袭得手，但要不断扩大战果并不容易。美国总统选战在中西部地区打响。当地时间7号，美副总统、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沃尔兹以及共和党副总统候选人万斯都来到威斯康星州和密西根州开展活动。据悉，如此高度重合的行程在美国大选当中较为少见。美媒直接用“十分不寻常”来形容3人这几天的造势活动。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及其副手沃尔兹7号于威斯康星州欧克莱尔举行集会，这是2人为期5天的特种兵竞选之旅的一部分。在威斯康星州短暂停留后，2人前往隔壁的密歇根州，在晚间活动前举行了一场户外集会。哈里斯竞选团队称，威斯康星州上的集会总共吸引了2.7万多人参与。不过，在这场竞选集会上，哈里斯的讲话屡次被抗议者打断。他第一次面带微笑，等待抗议声过去；第二次则在讲话一半时话锋一转，直对抗议者。这与拜登被打断时不同，哈里斯选择了更为强硬的策略，而这也获得了支持者的群情呼应。Everyone's voice matters, but I am speaking now. I am speaking now. You know what? If you want Donald Trump to win, then say that. Otherwise, I'm speaking. 值得一提的是，此前1天，哈里斯和沃尔兹已在宾夕法尼亚州举行了第1场造势活动，这也是2人首次在竞选活动上联合亮相。事实上，这一连5天的特种兵之旅，除了是哈里斯争取摇摆州的造势活动外，还是其副手沃尔兹的移动自我介绍会。美媒指出，有70%美国人不了解哈里斯副手。
沃尔兹也曾被认为是民主党内的冷门人物。不过，在竞选集会上，沃尔兹也抓住了机会，一方面借机透露自己的出身背景，另一方面大肆攻击其对手共和党副总统候选人万斯。J.D. Vance literally wrote the foreword for the architect of the Project 2025 agenda. Like all regular people I grew up with in the heartland, J.D. studied at Yale, had his career funded by Silicon Valley billionaires, and then wrote a bestseller trashing that community. Come on! That's not what middle America is. And I gotta tell you, I can't wait to debate the guy. 有意思的是，在美共和党副总统候选人万斯的造势议程里，他和哈里斯与沃尔兹的访问地高度一致。7号一早，他同样首先访问了密歇根州，然后前往邻近的威斯康星州。万斯甚至在一个停机坪上还偶遇了哈里斯和沃尔兹一行，似乎不甘心于只是擦肩而过，还上前打量了哈里斯的专机空军2号，并放出狠话。I figured I'd come by and one, just get a good look at the plane, because hopefully it's going to be my plane in a few months. 当天，万斯在威斯康星州与一家工厂的工人们交流，还对沃尔兹形容其为怪人的说法进行了回应。此前，正是沃尔兹指责特朗普和万斯是怪人的采访视频成功俘获了哈里斯团队，并且这个词很快成为哈里斯和其他民主党人的口中热词。If those people want to call me weird, I think it's a badge of honor. 回顾美国历届大选，胜负基本上都是围绕摇摆州展开的，候选人会在摇摆州投入压倒性的资源。而威斯康星州和密歇根州是美国大选中十分关键的2个摇摆州，且地理位置相近，还算是沃尔兹和万斯这2位副手从政以来的政治影响辐射区。2016年，特朗普靠威斯康星州和密歇根州的优势，并获得总统之位。到了2020年，这几个州又将票投给拜登，也帮助他入主白宫。目前来看，两党候选人在几个摇摆州的民调非常接近，选情也十分焦灼。因此，这一轮两党在美国中西部上演正面对决，虽十分不寻常，但也有迹可循。